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零点娱乐资讯。望雨的高人气网络小说《凡人修仙传》将要被翻拍成电视剧了。出品方乐视影业已正式宣布，该剧的男主将会由胡歌来出任。胡歌算得上是娱乐圈中少有的颜值与演技并存的实力派，相信这次由胡歌来出演男主，原著迷们可以放心了。女主方面则是由李小璐来出任。近日片方更是首度曝光了男女主的定妆照，大家是不是很期待这部新剧呢？